那字念啥？那个字念陈，陈小烟的陈，吃人陈，夕阳小，烟烟，读懂了吗？会了吗？吃人陈，夕阳小，烟烟，我给你一字一字的拼出来。悲伤的歌曲，一点一点一滴的离，离是抹过去的心。我们之间已是过去，还是忍不住想你。分开之后不再联系，是我们最好的默契。我给你真心，你让我死心，所以到底什么才是爱情？我深情转移，你逢场作戏。不会的，画个句号。画圈儿。我会在想你，你已经忘记，所以到底什么才是爱情？我拼尽全力，你毫不在意，最后只好将生活挥无情。欢迎红利哥，欢迎。谢谢周末愉快。今天我说你的名字叫陈小吗？他们都乐啥？他们都乐啥？他们乐你，他们都乐，都在乐你。你是个文盲，你不会，你不认识字。我们之间已是过去，还是忍不住想你。分开之后怎么不打架了？我跟你说，我打架可厉害了，我打架可厉害了，打架可厉害了，我一拳能把你打哭，你信吗？所以到底什么才是爱情？我深情转移，你逢场作戏，难道非要伤透才是爱情？不信啊，不信来试试，我一拳能把你们打哭。我拼尽全力，你毫不在意，最后只好转身。